今天有一位80后的大哥从山西太原带着一家3口过来找老陶圆梦了，花了30万拿下了一台道奇的地狱猫。大哥说了，想当年地狱猫行的时候他不行，看到地狱猫的行情崩盘了，他感觉非常合适了，所以今天特意大老远1000多公里跑过来，我带你们去了解了解。你好，你好哥，我给你带个麦。好的，好的，咱们就真实记录一下啊。好的。你关注我多久了？关注可能有个接近1年。你喜欢挑战者这一款车喜欢多久了？就是其实刷到你，我才了解到这款车。你为什么会被它吸引呢？就是这个车型够帅，就是一眼就看中了。后面再看别的车就没有那么没那个味道了。哎，对，没那个味道了。然后一直就挺喜欢，尤其是老陶这个直播风格，就经常老看嘛，就入坑了，就这么入坑了。我想请问一下，你是80几年的？87，今年是39周岁。我看还带着嫂子，带着你儿子过来了啊，对对。你为什么会选择这一台呢？一个是这个老陶非常真诚的给我介绍了一下以后，我发现哎，这个车确实是最有性价比，而且这个怎么说呢，也是演员吧。看完这个以后再看别的，好像觉得哎，对对。我来给你介绍一下车。好，19年上牌的，它是个 SXT 的天窗版。另外这台车光改装花了大概有个11、2万，全套的地狱猫包围套件，前杠呀、膝盖、红色的恶魔眼，超级帅的。20寸的那个锻造轮毂，前6后4的玻璃箔刹车，还有一个那个悬挂，还有一个排气。目前它这个样子，你开回山西太原，一般人啊看不出来它是真猫还是假猫。还有这个内饰，这个成色怎么样？你感觉？相当可以。你感觉就是你买这台车，这个价格贵不贵呢？我觉得就是情绪价值肯定是拉满。这个车其实也是按自己这个经济条件，也没有特别吃力，所以我觉得很超值。你之前有没有对比过的？关注这款车以后，其实刷到了好多类似的做这个的博主，但是最终我还是选择来你这儿呢，肯定是因为你做的够大，售后有保障。最终就说实在是趁这个端午小长假就忍不住了，我直接过来，一进来展厅看到这么多车，开始就看这个配置啊、价格啊，就看。你来到线下什么感觉呢？第一感觉啊，就是比视频中看到要更好。其实是应该早一点早享受，挑花眼，品类也很齐全啊，各种颜色、各种配置都有，10万出头到100多万，选择余地很大。我瞅了一圈，结果你给我推荐的这个，就是你一下这个专业的讲解，就让我突然觉得说，哦，你看无论是这个改装也好，公里数也好，车况也好，价钱也好，确实是专业。就一下我就哎，就它。来的时候有没有决定必须要买的？我当时怎么想的？我说如果买完了，咱们合个影。但是我没有想到说是直接就是你就给我当这个讲解了。我说你这一讲解，那我就心落肚子了，就肯定很专业，没有问题。你在线上直播间和线下看到的我，就真实的，一定要真实啊！就是我感觉直播间里头你就是很幽默，线下见了你就是还能感觉到这种真诚，感觉这个车也好，人也好，这个车肯定是没问题，包括后续的一些东西我都不用操心，很好的一次这个购车体验。这一切都是缘分。你这台车星期3的时候1万块钱定金已经交了，什么原因就是没有成功交付呢？征信没过去，这个一切是不是最好的？确实是。为什么我跟你说这个车很抢手的？加上你是第3个人了，刚收回来大概第4天的时候就卖掉了，还是因为征信过不去。所以为什么就是有缘分，都有缘分。是。就这个拉花，你不是不喜欢吗？对，把那个拉花咱们给你呲掉，抛光打蜡，没问题，全部搞好，板板正正的。已经有点手痒了，有点手痒。所以就是别管男人多大年龄啊，其实都是个大男孩。你感觉你现在这个年龄去买这个车，会不会有人说闲话？别人怎么说这个事情，已经就影响不到。有的人说，哎，这个车很帅；有的人说，哎，这个车你开有点太黄毛鬼火了或者有的人说，你这现在还折腾这事儿呢？但这个东西就是听自己心里的想法想做就去做嘛。除了这一台，你还喜欢哪？其实每一台都很喜欢，都很漂亮。这挑战者卖多快？你这台是第6台，刚才又卖了一台，7台，展厅里面差不多还有50几台吧。就这种东西，我这么说吧，只要车主要的价格合适，车况达到我的标准，我都会大量收。而且这个东西它的行情不会像新能源电车，30万的车第1年有可能一半没了。像买这种车，说句实话，哪怕亏冒烟了，1年几万块钱折损，对，就很保值。咱俩合个影，这就一下圆2梦，圆2梦。一个跟你合影，一个是提车甚至你这个往前，感谢，非常感谢，我何德何能呀！恭喜王总成为尊贵的地狱猫车主。OK， 感谢大哥的支持啊！感谢你。咱们不也拉了个群了吗？在用车端也好，碰到什么问题，其实在群里，我在群里面提完档、备完案、过完户、上完牌，到时候你线上选个牌照，其他你直接用车就行了。可以，行，非常感谢啊！行，OK。